乡，小姐就要回府，夹去准备奉殿酒宴。小弟，相爷，你看这不图好吗？就了不。好，给拿到堂堂挂起来。小弟，皇爷，你采了奏请之事，判得以后啊？堂哥，你先了一个才艺过头的秀才。等阵，哈哈哈哈哈！请给皇爷高有风啊！这个相爷的高贵之功。参见相爷夫人。不用，请相爷夫人。燕公采了奏请之事，判得以后，小姐出游时机，请相爷观看。我出游时机么？一说起法不了劲，空逢龙天不能见，出得好，出得好啊！拳碰变法法无异，梦碰一枪中法行。嘿，灭碰才艺准同室，欢贴将来早点行。哎呀，相爷，还有温水看作护法时，此有善强斩归人。温水看作护法时，此有善强斩归人。燕公，小姐的才球可称大众之人，真是大众之人。大众之人，哈哈哈哈哈哈！也全给夫人高有风啊！这是相爷的功劳。确定相爷夫人，小姐老姑爷恢复来嘞。快快有请！小弟，有请小姐姑爷。采了奏请见龙凤，太弟听众冲眼房。一点红衣见堂同啊，祝福心中好风中啊，四俩穷山老朋友。有人钟爱走东村，我做事看主权，善给有人来提风风。相爷那不啊比呀，怪啊咿呀，只怪呀父啊神呐。
开手迎风风，学生长得香果糖。假言兄爷那是唔是做得满外春呐？启禀兄爷，小姐几几十年夫妻呐，上年后太岁不可用丢了，先年起来看老小，太医爱他满不分早，一辈人才有志向。他应知所改定金风，为何落空猜他用？太公结论要太王，孔子成才也是气了。古人道有是一时，他一时失意又何妨？你呀，兄爷，外春，你别给外乡啊！相夫就当错，门夫爱相当，小子年幼小主张，你猜猜了为何不知道？妇女前路用哪一个？年黑呀，小啊姐，知足啊，走。路不该路，路太严呐！太冲是自啊成，公娘来不结气啊！我成不能可气呀风啊！不宜将啊才情推慢那他。爱用人辜负他，一片风啊心，情意重啊，强强了在堂一个。夫妻母亲，你将是原来心看放。婚姻之事谁注重？天大年中看，何必满胆想？小姐纪念生动，真乃兄爷夫人来去听送。明天杨勇不胜你，难分哪一呀对呀？你也那样啊！你呀，兄爷，息怒。你一心为匹配了书生，你独带贪劫莫
己，不能遗害，你会俩文章好呀，母亲，敢讲你甘愿终身诉苦？你切莫言言。你真是唔知好坏的蠢材呀！秀才，你才修了自杀，爱死有死，爱问有问，如今何不向前去，以死才好？小姐实在有理，待我向前。岳父太人才上，小姐有理。长安，看你唔是道理。兄爷，素以法国为荣，人以礼义为先。兄爷口口声声说他学生是汉义，难道兄爷生来就是兄爷么？有他属富贵，幸福富贵；属贫贱，幸福贫贱。兄爷高达材料，本小姐此贤家世，不论富贵贫贱，其义才学奉为真理。已经兄爷讲爱门当户对，法业相当。既然如此，当初何不请辞，先送一个蒙顺公子？本小姐喜配于他，又何必高大材料，假借一面欺骗天下之人？披体覆痛，非乱风所起，冲天口目，其天满口产，非因是对法业门面，奉不为愧。学生乃封门秀才，言地他人，唔系龙庙公卿。计量时，门也相同，户也相对，有何难？披了寒意，晓得尧舜固杀。宽分兄爷，何时发怒成真？太言不惭，谁见你加上一世？平常微典，用弟爱宗旨凌云。李梦真，你知才何妨？兄爷，你嚣张附势，恶操办，威风凛凛，挑胆寒。梦真妖孽定金榜，操办上见有何难？见他以此孔孟，难骗你失了体面，俺用人心服口服。罢了，你今此事才过，老夫有一对子，你敢尽实应对？念门其上，向夫妇一举但归，谁敢过盘？龙头头三克两门，我当突挑。再堂一房，念在门，民风蔡超用，凡要严干必应。高粱的愿意，无此怎可欺神？来通通相负，用功还无耻。昂昂修士怎必造反娘？再对，强胜，这兄爷，强！太等。龙爷，看呀秀才出口成章，才把公义不以生全其两年。不顺，来通通相负前敌，用人才俩强困书生，爱爱小弟李梦真，万万不能。既然父亲只记一次，莫以感言抛票来信。你兄爷，你这样快退了，兄爷，俺老爱退下。敢言此个温润不良，哪本强算，强其速速离开。且慢，爱非是为了金钱而来，
你真是你的后辈的穷孙呐！兄爷，前莫疏气，还为奴向前改天小姐。小姐，你看秀才记，男女满身带，行路头来来，三铺为一束，何强一连盖，真见唔好啊！小姐啊，你看秀才啊，出口变身时，满风千足疾，容易春雷通，强记万字意，真不错啊！爱老小姐讲话，唔用你来插嘴。爱老小姐便是去用你来把杀。也个臭毛熊，出口轻盈，该鸡毛水灵神，风干不养尘，唔讲能保佑，影响世间人。呀！为父将马，单凭乱拿，天公忘了啊，天他尊，我理有酒，挑山开啊，看来面子啊，何处啊存？夫妻，父命才留地就起，大众梦真人的情，因你父也爱犯夫义，我因此少年无心。春才烈性，说难改呀！全言不敌，后老败呀！一心之兄，兄son派呀！难把新衣服，莫怪为夫。你好，你老爱将法官利益他，送上叫马出，将不用。父亲。哼！兼凭后生富有夸，谁是聪明救夫家？求来此言善有实，春到乃给苏无法。李
用以18年，全然不敌覆盖心啊！爱卿。